弟兄姐妹平安，平安。我们先来唱今天的回应时圣诗108。再来第547首。第399首。万雄主大灵来，引亮你心来，主为天为世界，咖喱引动在，万主一个变就里主必管带领。属你对自己高音世代，我们再一次。万雄主大灵来，引亮你心来，主为天为世界，咖喱引动在，万主。让我们一起起立，一起敬拜我们的上帝。谢谢你牵着我手，高山低谷陪我走，从不放弃我，真诚爱我接纳我，一起做梦，一起笑，一起敬拜和祷告，一起庆贺每个生命的奇迹，好喜欢与你在一起，分享生活，分享爱，没有批判和论断，心完全
喜欢与你在一起，像耶稣一样的爱，你我不孤单，这里有爱。谢谢你，谢谢你牵着我手，高山低谷陪我走，从不放弃我，真诚爱我接纳我，一起做梦一起笑，一起敬拜和祷告，一起庆贺每个生命的奇迹。好喜欢，好喜欢与你在一起，分享生活，分享爱，没有批判和论断，心完全敞开。好喜欢与你在一起，像耶稣一样的爱，你我不孤单，这里有爱。好喜欢，好喜欢与你在一起，分享生活，分享爱，没有批判和论断，心完全敞开。好喜欢与你在一起，像耶稣一样的爱，你我不孤单，这里有爱。再一次，好喜欢，好喜欢与你在一起，分享生活，分享爱，没有批判和论断，心完全敞开。好喜欢与你在一起，像耶稣一样的爱，你我不孤单，这里有爱。你我不孤单，你我不孤单，这里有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阿门。我们慈爱的天父用他如繁星的恩典复庇着我们，为我们行大事及小事。我们要向他歌唱，谢谢他用如此厚恩待我们。我心在高处，数算你恩典，你向我所存的意念，比繁星还多。我经过低谷，思想你心事，无论何时恩典够用，能力覆庇我要向耶和华歌唱，耶和华歌唱，你用厚恩待我，依靠你的慈爱，救恩使我心快乐。我要向耶和华歌唱，耶和华歌唱，我必不致动摇。你扬怜慈恩给我，恩惠慈爱随着我。我心在高处，数算你恩典，你向我所存的意念，比繁星还多。我经过低谷，思想你心事，无论何
是恩典够用，能力覆庇我要向耶和华歌唱，耶和华歌唱，你用厚恩待我，依靠你的慈爱，救恩使我心快乐。我要向耶和华歌唱，耶和华歌唱，我必不致动摇。你扬怜慈恩给我，恩惠慈爱随着我。清晨夜晚向你呼吁，你用厚恩待我，心事无止境。清晨夜晚向你呼吁，你用厚恩待我，心事无止境。我要向耶和华歌唱，耶和华歌唱，你用厚恩待我，依靠你的慈爱，救恩使我心快乐。我要向耶和华歌唱，耶和华歌唱，我必不致动摇。你扬怜慈恩给我，恩惠慈爱随着我。我要向耶和华歌唱，耶和华歌唱，你用厚恩待我，依靠你的慈爱，救恩使我心快乐。我要向耶和华歌唱，耶和华歌唱，我必不致动摇。你扬怜慈恩给我，恩惠慈爱随着我。你扬怜，你扬怜慈恩给我，恩惠慈爱随着我。你扬怜，你扬怜慈恩给我，恩惠慈爱随着我。危难临到我心靠你，深知你必领我度过。你心事为我坚持到最后。当暴风雨向我靠近，有你同在，我不知畏惧。你是我的牧者，我所依靠。每个夜，每一天，我知你永远在身边。主，你永远与我同在，在
在你里面没有改变。你的坚定从昨日到今日，一直到永远。靠你丰盛应许站立，我的未来在你手中，坚固磐石，全能战胜，我敬拜你。危难临到我心靠你，甚至你必领我度过。你心事为我坚持到最后。当暴风雨向我靠近，有你同在，我不知畏惧。你是我的牧者，我所依靠。每个夜，每一天，我知你永远在身边。主，你永远与我同在，在你里面没有改变。你的坚定从昨日到今日，一直到永远。靠你丰盛应许站立，我的未来在你手中，坚固磐石，全能战胜，我敬拜你。主，你永远与我同在。主，你永远与我同在，在你里面没有改变。你的坚定从昨日到今日，一直到永远。靠你丰盛应许站立，我的未来在你手中，坚固磐石，全能战胜，我敬拜你。坚固磐石，坚固磐石，全能战胜，我敬拜你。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敬前来到你的面前，求你保守我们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求你赐下话语来帮助我们，并开启我们属灵的眼睛，让我们能看到你在我们生命中奇妙的作为，帮助我们透过受造万物了解你的伟大，帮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能感受到你的同在，并与你连结，让我们无论处在何种情况，凡事都心存感恩。恳求你让我们明白，一切都是从你而来，无论在生命的高山或低谷，都要坚定依靠你。愿我们的心充满感恩与平安，愿我们时时记得你是我们的牧者，是我们一生的依靠。只要有你同在，我们不需畏惧。孩子这样恳求祷告，是奉靠天父你的圣名求。阿们。请坐。
我要带青面的行因毋捌的道路，带因行毋捌的路径。伫因的面前，互黑暗变做光明，互弯曲变做平直。这个事我拢要行，也无放杀因。刘兄弟，大家平安。这是咱的吟诗108首，伊来笑仁爱，伊来笑仁爱，请咱起立吟全首。仁爱，伊来我笑仁爱，伊是笑仁爱，伊甲我真点情，这爱的线着写着来唱，伊甲我当作歌手，伊来唱星星，伊来我唱星星，伊是唱星星，伊甲我真点情，这是生命线着写做歌来唱，伊甲我当作歌手，伊来唱梦，伊来弹唱梦，伊是唱梦，伊甲我真点情，这梦的线着写做歌来唱，甲我当作歌手，伊来唱，伊来唱笑平，伊是笑和平，伊甲我真点情，这和平的线着写做歌来唱，伊甲我当作歌手，请坐。这是咱暗头来祈祷。至圣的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你是早天地、现在伫地，以后也永远伫地的上帝。天地万物拢是出自你。今日你照你的恩典召集阮来到你的圣殿，阮同心敬拜伫你的施恩座前。主，阮承认阮伫人生的道路上，阮时常顺探家己的意思，无顺探你的旨意。求你因为耶稣基督的宝血，赦免阮一切知甲所毋知的罪。求你用你的真理再一次清洗阮，互阮伫你的面前得到赦罪平安。主，恳求你找肯信心，今日伫阮的中间运行。开阮的耳，互阮会当听见主的话；开阮的心门，互阮会明白你的旨意，也更新阮的生命，互阮甘心乐意将家己献做活祭。愿阮的敬拜毋是出于形式，乃是出于敬畏甲顺服。主啊，求你纪念你的教会，求你纪念正教会伫这世代所承担的使命。也纪念阮软弱的肢体、病痛的、忧伤的，以及伫信仰中搁伫征战的人。愿你的话成做因的安慰、因的快乐，因带阮行伫公义甲和平的道路中，见证你国度的荣耀。主啊，我们将今仔日敬拜、学乐、今仔日礼拜拢全然交托伫主你的圣手。互讲的甲听的平平得到利益，阮安尼感谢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想事。愿平安，阿
再接咱的启应文54，马太福音书第5章，伫咱的成圣诗的后壁，1097页，马太福音书第5章，启应文54，显着我来客兄弟来印。心灵善这的人真有福气，忧伤的人真有福气，温柔的人真有福气，要喙焦羡慕上帝旨意实现的人真有福气，熬怜悯人的真有福气。心清气人真有福气，促进和平人真有福气，为着实践上帝旨意受迫害的人真有福气。煞接献诗，今仔生活对要为咱献的诗是。祝祝福如春雨，祝祝福如春雨。咱将时间交予圣乐队。
感谢圣歌队的献诗，求主纪念。接着，咱来纪念10条界，请起立。第一届，第二届，第三届，第四届，第五届，第六届，第七屆，第八届，第9届，第10屆，請坐。接着，咱來恭守上帝的話，記載佇米迦書第6章第1節到第8節。米迦書第6章第1節到第8節，伫咱的校本1028頁，1028頁。顯着，我來讀咱兄弟來看。當着聽耶和華所講的起來，因就佇這個山的面前辯論，互這個山嶺聽見你的聲。這個山甲地堅固的根基啊，就聽耶和華爭辯的話。因為耶和華要甲伊的百姓爭辯，閣要甲以色列擺真理。我的百姓，我捌對恁做啥物？我有啥物，互你為難？你通對我指出。我捌帶恁出埃及地，救贖恁脫離做奴才的厝，找摩西、亞倫、米利暗佇你的面前。我的百姓啊，恁着記得摩押王巴力所計謀的，甲比珥的囝巴蘭應伊的話，對十亭到吉甲的事，通互恁知耶和華所行的公義。我就近耶和華跪拜至高的上帝，着用啥物啊？着用燒祭。也是滿年的牛仔來就近伊啊！耶和華歡喜千千隻的公羊嗎？抑是萬萬條溪的油嗎？我着為家己的罪過獻我的大囝嗎？為着我心內罪惡獻我本身所生的嗎？人啊，伊捌指示你啥物是好？耶和華愛你啥物？獨獨愛你行公義，心存憐憫，謙卑，甲你的上帝三角行以上。求主將你的話刻點佇我心。接着，咱牧師。要為咱頭辦的信息是，甲上帝三角行得救之路。咱將時間交牧師。弟兄姊妹，大家平安。咱同心來祈禱。拄你講。喜樂的心乃是良藥，憂傷的靈互骨孤單。攏是主，阮盼着阮的親人、阮的家族、阮身軀頂會重擔不止啊重。主你也應允阮講，既若路靠背重擔，通來就近你，你要使阮得到平安。親愛的天父，檢察阮佇阮逐日的生活中間。阮都無拍拼，就是為着阮的家庭，為着阮的生活，
拢是人甲人之间有拄着情绪上，也是冲突伫每一时每一日，拢是主，阮要将这拢来摆伫主你的面前来祈祷，恳求上帝你使阮看顾帮助阮。亲爱的天父，检察阮也有身躯的软弱甲病痛，总是主，你是医治的大权能，伫你的圣手，你要看顾束缚伫阮的中间，也帮助阮。既若你身躯有拄着病痛的，伫耶稣你医治的气力，拢无离开因，也帮助因得到复原，得到恢复。主，阮将今早起，阮要同齐来去弥迦书的信息，搁一摆仰望伫主你，恳求主你照着你的奴仆的喙所传讲上帝你的信息，会当互讲的甲听的，拢得到祝福，也常时伫讲会出的言语上会当理解，讲袂出圣神的感动，平平加倍伫阮兄弟姊妹的中间。主，阮献上阮的祈祷，恳求靠主耶稣的名，阿免。今日要甲大家分享，甲上帝同行得救的路。弥迦书是咱伫圣经内底差不多较晚得要到新约的所在，总是读弥迦书，这是对咱来讲，这个圣经旧约的圣经内底有大的先知。甲有小的先知，这是照伫圣经的这个经卷吼，伊几章来分别的，但是毋是照时代咧分别，所以你毋通看讲哦，迄头前吼，迄个以赛亚书、耶利米书，这拢是较大的这个经卷较侪的这个圣经在后壁，弥迦书这是较无几章嘛。读7章就紧过啊吼，但是弥迦这个先知其实上时也是甲以赛亚同时代的一个先知，所以今日先要对弥迦同时代另外一位先知叫以赛亚，其实咱来了解这个背景，弥迦书先知弥迦咧甲这个百姓咧讲的事。一个背景，当时发生什么代志？像咱今日圣经才有提起着关系着摩西、亚伦甲米利暗，这咱若是对旧约圣经有了解，咱就直接会想到对出埃及。出埃及的原因是啥物？咱圣经先莫去对圣经去了解出埃及，若是对迄当时的社会。你看会到的状况是啥物？看会到的状况是希伯来人寄居对约瑟做宰相了后，寄居伫埃及，无想到讲愈生拖愈济呢。迄希伯来人足够生的，圣经才讲，迄个产婆着还袂去到伊的厝，要甲囡仔接生落来，还袂讲即个接的即个动作。还袂讲烧水烘好，要甲即个怀孕的妇人人甲接生接婴仔落来，还袂接咧哦，婴仔着咧哭啊吼！你捌听过即种故事无？迄古早时代吼，迄做事的，我的外妈吼是一个产婆，所以伊讲，吼伊足无用的。阮外公咧无用即个做田的时阵，伊就无用咧听。婴仔的哭的声，毋是伊足欢喜要听的啦，迄是伊的头路啦吼。当时伫希伯来人的中间，伊是安怎？伊是去到迄个产婆着还袂踏到伊门骹口，迄个内底着已经哇，那会要紧吼？哦，即个生囝吼，对希伯来人来讲，这是上帝互因足大的祝福。自亚伯拉罕着有生拖侪安尼的祝福，所以伫即个埃及的时阵。生拖到一个程度，人口的压力，递到埃及本地是足富裕的所在。讲本地哇，即个三角洲平原，这是建筑甲各方面生产拢足济，无想到讲，因为希伯来人寄居伫因中间，人口变多啊吼，
煞即个希伯来人就开始咧想讲，阮嘛要食咧，阮嘛是爱食咧，粮食无够，因为人伤济啊，人口人口暴增啦吼，人口暴增。当时咱今日看到圣经在米迦伊伫写作米迦书的一个背景，个现场转到伫耶路撒冷。耶路撒冷城也因为这毋是因为生拖的原因啦吼，毋是因为生拖侪的原因，是因为战争的缘故，是因为战争的缘故。本地伫因对面以色列人的城，迁徙来到伫耶路撒冷，雄这个城市人口加添超过3-4倍吼，3-4倍。咱若想看卖啊，咱泸州若是你本地徛你的徛家吼，本地是出日子是安尼，有的时阵早起吼，足早天铺光出来拢无啥物人，啊过2工啊，你就感觉讲，奇怪，哪有甲我共款遮早爬起来的人吼，啊毋若是一2个哦，3-4个哦，愈来愈侪，你会感受到无？你会感受到街头巷尾，哪会出来拢是人？特别上班的时阵吼，迄个公车吼，迄外口搁爱用人甲你挤入去，讲好啊，咱要去上班啊吼，甲你挤入去吼，迄差不多人口暴增的一个所在，一个城市，咱拢会有机会。你看迄个画面，你会足惊的，讲安尼吼，我凡是毋是骑乌多摆哦，凡是迄个坐公车吼，已经挤袂起哩啊，搁坐捷运搁无可能啊吼。交通上明显啊，因为这是咱外表会当看会到的。啊，若民生条件、食衣住行的，迄是搁较废弃哦，搁较废弃。啊，总是伫迄个生活的环境中间，咱大声要问讲，啊，你要生活落，你就嘛是爱有头路，嘛是爱会当，互你的家庭通好得到养饲。移民来到伫耶路撒冷遐济的人民中间，3-4倍人口加添的时阵，先知米迦看到对基层、对迄个社会中间表面会当看到的，就是因开始外来的遮的人民咧开始找头路，但是找头路也是互人请，也是逐方面咧为着因的生活咧拍拼的时阵。本地徛起伫耶路撒冷，才会较不如较有算是逐项拥有者、地主，也是伫遐有请人的、做主人的，才会较好野的。因开始剥削，因开始对送养人讲：你今日本地，譬如讲一工的薪水，一工的薪水800块。啊，即马减一半吼，啊，个辛劳就讲头家哪有安尼啦吼？但是无法度，因为个算讲愈来愈侪人，所以工课咧竞争安那，愈来愈侪，就讲啊，个市场吼，我甲你降低你的薪水800块，降到400块，你无爱做哈？哦，啊后壁佫有排队的呢。啊，本地迄个摕800块，讲做即个薪水，佫会当饲一个家庭的。讲哦，我即摆工课竞争遐严重哦，所以只好做啊。富裕的人咧剥削送养人，伫耶路撒冷城，因为人口加添的关系，愈来愈发生愈严重。这是先知米迦，伊是对基层。对于做事人的角度去看，伊讲这是做事人的先知啦，因为伊是基层的人。同时间，咱看到以赛亚，先知以赛亚，伊就无共款，因为伊是对王宫内底去观察，伊是乌西雅国王的亲戚，所以伊是对王宫内底去看到四周围无共款，总是伊领受上帝的话。也像是讲出无共款，但是共款一项事，就是耶路撒冷迄个时阵，城市内底真混乱，而且无公义。无公义就是对好野人咧剥削送养人，
即个状况来开始。所以咱来讲，今日圣经节米迦书讲到第6章，伊咧讲什么？米迦书前第1章到第5章讲煞了后，有讲起预言，有讲起将来即个拯救者，也就是要出对必利行，咱的耶稣基督。迄个到伫落尾，到伫新约的时阵，伊会阁来，伊会来到咱中间。总是即个预言讲了后，伫第6章开始咧讲起要审判以色列人。谁来要审判以色列人？因为头拄仔我所讲，耶路撒冷城充满着无公义的事，所以第1节、第2节，伊讲山岭真变，也是遮个山、遮个工人吼，遮个山地吼，拢要听遮个要真变的话，这是一场的审判。审判者是啥？是上帝。上帝要审判伊的百姓。即马上帝咧邀请讲，伊所创造山甲土地，伫久长存在伫耶路撒冷遮个山。咱知影耶路撒冷是一个山顶的城，正山安怎围围耶路撒冷，上帝也安怎围围固守伊的百姓。所以，当耶路撒冷城伫山地的时阵，咱徛起伫遐的人民就清楚知。伫久长咧，伫迄个所在徛起，总是山地、土地是比因徛起的时间搁较久，所以久长存在，因正做陪审团啦吼。审判的中间，因久长拢咧观看即个以色列人徛在伫因的中间，总是即个代志。审判的结果是因为因的无公义。所以，这个法庭内底，搁咧讲起另外一项事，就是讲第4节，我捌将恁对埃及地领出来，就是出埃及的事，就是曾经因捌做落咧，但照着摩西、亚伦甲米利暗，伫遐带百姓对埃及倒转来，到伫上帝所应允的土地。先知伫遐所讲遮个事，毋是干那甲因讲历史那定，是咧甲因讲上帝过去对迄个恁做奴仆的时阵，上帝就咧眷顾恁。摩西当时虽往伊受埃及王宫伫遐咧大汉，总是后来因也因为害人了后逃走到伫即个外口面，搁倒转来，是因为上帝呼召伊要去到伫埃及，将希伯来人带出来。所以，即个王子变成做奴仆，但是伊要照着10个在下来说服即个法老。当时法老的心强硬，咱对圣经才看会到。亚伦、米利暗，遮伊的亲人也正做希伯来人。迄个时阵带领的领袖，因出埃及得到逃亡，这是上帝的恩典，要无因会继续伫遐做奴仆。所以上帝对因遮尔大的恩典的中间，先知米迦咧提示以色列人啊，恁减袂记得上帝带恁出埃及遐尔大的恩典，总是即个公义的所在。上帝要爱因行公义。上帝要爱因知影，因所行所做，毋通搁踮伫迄个贪心，踮伫迄个北色颂扬人的中间。第5节，伊讲，着爱记得摩押王巴力甲伊所设的计谋，以及比尼的囝巴兰伫遐所回答的话。这个记载是出对民数记22章，巴兰的话咧讲。我犯罪，因为我毋知你徛咧路咧动我。你若无介意我去，我就转回。即句话出对民数记22章所发生的代志，就是巴力伊计谋讲，即个比尼的囝巴兰，伊讲出的话是照上帝公义咧讲的。上帝爱伊讲啥，伊就讲啥。上帝照着伊的喙所讲。将来要发生的事，的确要成，
所以巴勒就去到巴兰，去甲伊鼓正讲，要无你来讲看，你来到我的即个营盘的所在，而且对遮的我的要征战遮的战士讲，阮一定会赢。当时巴兰要去的大星，一届、两届、三届，奇怪，哪会拢无法度去？因为巴兰要去的时阵有阻挡，啥物人甲挡？毋是人甲挡啦，耶和华上帝甲挡的。耶和华上帝讲：你毋好去到遐。所以当圣经在咧记载第22章34节，伊讲：你若无欢喜，我就转回。这是咧讲耶和华上帝无欢喜，伊去到伫即个摩押王巴勒的所在。迄个由来是咧呼吁遮的人民爱悔改。所以对伫安尼，圣经在咱看到讲，大圣是类似第6章，进入第6章，进入到伫一个法庭，正山伫遐做陪审团，然后即个到伫第5节咧讲起公义的所在，呼吁遮的人民着悔改。上帝的陪伴，上帝的所行所做，就是爱伫伊所竞选以色列人。知影，恁无搁伫遐咧做遮个无公义的事。我头拄仔讲，即个农民是一个米迦是一个农民，伊是对基层来开始看人的需要，看上帝安怎眷顾，安怎立理伫伊的百姓的中间。其实今仔日咱讲法庭，这也是为着社会的公义来存在。我会记得我伫爱奥华的时阵，我毋捌看过福报啦吼，毋捌看过美式足球。美式足球，迄毋是人生了足粗勇，迄是有带护具啦。所以看起来，迄个山仔人吼，啊奇怪，哪会胸孔遐大个吼？迄是护具啊吼，啊搁爱戴迄个，毋是安全帽啊啦，头盔啦吼。迄才会当防止，因为美式足球是啥物？互相敢若头前拢爱相弄吼，毋是车祸，毋是相弄，是讲迄个因开始进行的时阵，迄个4分卫就爱球爱传互看倒一个所在会当球传互伊，迄个球员会当总甲头前去打正，所以迄个双方面拢爱迄个互相主动的球员，迄个互相主动的时阵，迄个彼此迄个身躯的迄个冲撞吼，会致到因受伤，所以爱戴护具。所以毋是因足勇，是因为因迄个护具较厚。啊，总是即个护具较厚，头嘛爱保护，有戴一个头盔。啊，今仔日我互大家看即个头盔顶面是爱奥华大学伊的迄个球队的一个校徽吼，就是即个一只鸟啊，毋是鸟啊啦，这叫做 hawk， 这是迄个因为爱奥华的所在天顶足侪迄个鹰鸟咧飞啦吼，福加的吼，这是因的球队的名吼。啊，顶面阁有一个圆箍啊，顶面写3个英文字 ANF， 这3个英文字意思是啥物 ？America needs farmers。America needs farmers。1985年，即个1985年的时阵，伫美国产生即个农业的危机，就是因为因拢用即个进口的遮个食物、遮个农作物来维持美国遮个日常享用的食物，结果致到足侪遮个做实农地吼，遐个投资拢负债吼，拢无法度运作啊。遮个农夫就产生即个危机。咱知影美国有足侪遮个农地，虽然无比迄个乌克兰搁较宽吼，但是迄个农地其实嘛是足侪遐个做实遮个农人吼，因上时也是靠着即个咧生活。啊，即个爱奥华是出产玉米啦吼，所以因的即个玉米田吼非常的广阔，差不多甲咱台湾的迄个地形无啥共款，车开出去吼，你看迄个田地，像咱中南部田地，差不多迄个宽度吼，因毋是，因差不多3-4倍安尼吼，即个玉米田吼，3-4倍，足宽阔的，你看着敢若一望无际安尼。
总是开车经过，看到这玉米田过去伫1985年，将近40年40年前发生这个农业危机的时阵，这个橄榄球的教练 Hayden Fry 这个教练就讲，阮爱将这个代志、这个危机甲社会大家拢讲，社会中间毋知影讲，遮个农人已经拄着危机，拄着无法度生存的即个艰苦事啊！伫美国，常常就是即种抗议啊，也是去发起遮个计划，这是足主动，因的行动性足悬的。所以当因行动去发起遮个计划，也是去街头去抗议，其实因无亲像伫咱台湾迄个抗议，那亲像莫去共插迄个代志，因是足主动要参与，而且要表达因的诉求。所以因咧表达啥物？咧表达讲爱重视遮个农民 ，America needs farmer。今仔日咱看到咱的社会需要是啥物？咱看到咱的社会有咧抗争、有咧抗议的事是啥物？咧讲，这可能关系到政治，但是其实这也常时是咱每一个人的需要。因为咱是生活伫即个社会中间，所以这讲互咱会当了解当时美加先知美加咧讲的事，原来是有淡薄仔政治上，就是咧看人民生活要安怎较好势的一个呼求。总是伫头拄仔我所讲的即个对应的即个对策，伊咧讲要安怎降低迄个农具的贷款，要增口。要增加即个粮食的出口，也是土地久长来休困，这啊拢是人所想出的办法。先知米迦咧面对着的事，是爱透过上帝大能大力伫遐来做改变。所以耶路撒冷城因应对的对策，常时也是真济咱今仔日一个好来信用来做思考。大圣咱看到讲第6章第60，伊咧讲献即个牛仔囝，满一岁牛仔囝，伫遐献做烧祭，这是米迦咧反对的一个政策。咱爱知影献烧祭，常时也是将迄个牛角安怎放咧祭坛顶面咧烧，这是祭司来进行遮个事。遮个无论是牛还是羊，即个出产较侪是出对地，出对伯利恒。即个米迦书第5章第2节，伊咧讲，即个伯利恒你是真小可的城市，但是你要真做将来迄个献祭羊羔要出对遐，先知米迦咧讲啥物？毋是咧讲真正牛甲羊哦，是咧讲主耶稣要伫遐出世。主耶稣要伫伯利恒出世，要照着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一届的献祭，咱毋免阁献祭牛甲羊，毋免阁献烧祭，毋免阁献赎罪祭，来互咱的罪得到赦罪，是透过伫先知米迦所讲，耶稣正做已经献祭的羊羔，互咱看见一届的献祭。就通来赦免咱人拢总的罪，总是咱爱信。所以献祭的政策咧改革的时阵，常时也是一种甲传统宗教咧挂离。传统宗教照着烧祭，迄个烧去顶面遐个牛甲羊来失去因的性命，但是我的罪得到赦罪。这舞到后来。这个祭司足惯势的吼，这个祭司足惯势。好啊，牛羊来献祭哦，啊献什么人的？哦，是什么人要赦罪？迄个人的名煞袂记。知影即只牛甲羊要烧，知影即个烧祭要进行，但是迄个献祭的意义已经腐化去啊。所以第6章第7节，献祭未改变迄个过犯的事实。上帝袂因为你献即个烧祭的原因，你的赦罪就已经得到赦免，
袂因为安尼，你心内底迄个对罪悔改，你着真实去悔改。讲一句实的，已经无法度挽回伫这段顶面的生命。咱人同款，赎回咱的生命，毋是照着来献这祭物，袂输贿赂伫上帝面前。传统宗教有即款的状况，照着初一十五拜拜献生礼遮的等等的，甲神明讲无啦，我这献互你你莫甲我计较啦，莫甲我计较，这叫做贿赂啦。但是咱的信仰无共款，咱的信仰讲献这个小祭，望上帝赦我的罪，但是真正赦罪，敢有法度真正得到赦免？无，因为献搁较侪牛，搁较侪羊，千条留伫油脂的遮亏，嘛无法度，互咱人真正伫上帝面前，真正讲赦罪一摆，真正讲悔改一摆，而且是彻底对心内底悔改，无法度。所以，这个献祭的改革，就是当要照着一摆的献祭，这个献这个上帝羊羔的祭，一摆的献祭赢过烧祭。希伯来书第7章27节，伊讲：伊无像遐的大祭司，逐日需要先为着家己的罪，然后为着百姓的罪来献祭，因为耶稣基督一摆将家己献上，就将这个事成全，成做完全。所以耶稣献伊本身伫十字架顶，为你我钉死伫十字架，流伊的宝血，洗清阮的罪过。这个事已经一摆会安尼献上，就将这个事缔到完全。阮只需要讲，主啊，我愿意悔改我的罪，而且相信耶稣基督是我得到赎回赦罪的凭据。咱若有安尼的确实，这个就真做咱毋免阁初一十五，还是什么时阵，就爱传遐的小互上帝，还是安怎互上帝？毋免，就是因为咱信耶稣基督。第二项，咱来思考这个得救。上帝要甲以色列人要伫审判台前，要审判，要互相争辩。但是上帝有甲以色列人讲摩西、亚伦、米利暗当时，若是出埃及这个事，其实对埃及出来，真做奴仆伫遐经历真百冬的痛苦，总是人有一个性，人的本性是无论安怎，会当活的时阵，会渐安怎惯势。渐惯势，渐感觉讲无就照安尼啦，无必要改的物件就照安尼。只要迄个随梦逐工希伯来人咧做奴仆，伫遐替埃及人起因的建筑物，也是做工，随梦是艰苦，但是至少安怎3顿食好饱，逐工受鞭拍遐的爸爸妈妈出去遮做奴隶的工课，总是逐工鞭拍，逐工受遮的苦，总是因得到家庭饲好活。这毋是真舒适的时阵，但是无离开迄个生活的环境，迄是对因来讲惯势啊。行出来是需要，行出来是需要讲有勇气，而且安怎行出来需要有迄个气力。只有上帝的大能大力，才有法度互这个百姓改变因本地的生活，包括耶路撒冷，但这个富裕的人，因要安怎共体时间呢？毋是干那因本身过了富裕就好，毋是干那因本身过了舒适就好，因会当安怎来替整个城市的人来设想？因毋是因为做奴仆才来到耶路撒冷的呢，迄个人口加添，迄是因为烧战，因不得不来到耶路撒冷
来避免灾厄。所以当人安尼咧思考的时阵，搁颠倒好野人去剥削，这是互因即个雪上加霜啦吼，愈艰苦。所以得救是啥物？得救是咧想讲，我已经得到上帝救啊，所以我着安怎来对待我身躯边共款咧受苦的人？怜悯的具体行为就是咧捍卫迄个卑微而且愿意悔改的人。圣经就甲咱讲，行公义、交怜悯，迄个原文的意思就是对卑微、较即个基层的人有慈爱。我头拄仔讲先知米迦，伊也是对基层起来的先知。咱来知影讲，遮个基层的人，因当愿意悔改认罪的时阵，即个毋是检采，毋是干那上帝要互伊机会，上时是伊的主人。上时是遐咧限制伊的生活的人，所以约翰福音8章第7节到11节讲一个故事，讲迄个妇人人有犯了行奸淫的事。恁中间若有啥物人无犯罪，啥物人就会当用石头钉死伊。当耶稣讲即句话了后，圣经则记载，对年长到年轻一个人。每一个人将伊手来石头下落地，无人用石头钉伊。耶稣搁伫遐看涂骹咧写字，然后这人群就因为安尼无围伫遐的时阵，伊就对迄个妇人人讲：“妇人人啊，毋是有人要摕石头要钉你，无啊向你当会当平平安安倒转去。”耶稣对伊安尼讲。伊讲，耶稣对伊讲：“我也无定你的罪，去无搁犯罪。”所以这行奸淫妇人人有犯罪无？毋是咧讲遮个指伊的即个妇人人要用石头钉死伊的，即个事实是确实的，但是无用石头钉死伊，因为咱逐人伫上帝面前检采拢是罪人。所以，当安尼咧思考的时阵，一个愿意悔改的人，咱也因为过去，咱也捌伫上帝面前得罪伊，咱也因为安尼思考，所以伊若今日做了啥物，互咱感觉袂得过的事，毋是人袂得过，其实是伊得罪上帝。孰能无过啊？上帝要安怎怜悯人，咱也学主的款式。第三项，信仰要安怎教伫咱的心内？虽讲遮个拢是伫耶路撒冷进行的改革，总是这也正做今仔日咱信仰内底会当来学习。第8节伊讲，存谦卑的心，甲你的上帝相同行。这个谦卑是啥物意思？这个谦卑，我所了解就亲像一个哪有万夫莫敌，会当烧战真有勇气、真有气力的人，排山倒海的气力，但是伊愿意安怎？伊愿意降低卑微家己来成全主的工课。头拄仔有讲起这个民数记的这个记载，讲巴力甲巴兰，巴力咧计谋，总是透过巴兰的一句话，伫遐。上帝要照着巴兰，伊对巴力伊所属摩押人，会当来鼓励因烧钱较有气力。但是巴兰拄着阻挡，上帝无爱伊安尼做。民数记第22章18节一句话，这个巴兰对上帝回应上帝讲：就算是巴力将满厝间的金银予我，大细项事。我无法度超越搬过耶和华上帝。若是耶和华上帝命令我，袂使照巴力安尼，互我的钱，我就去讲遐个无属伫上帝的话，我袂做这，我袂使安尼做。这是一个价值观的挑战。今仔日上帝互你100万，你讲，上帝的确束缚迄个无公义的人，你要安尼讲无？也是上帝要互你透过你嘴所出的话，要祝福伫迄个已经贪污、已经做歹代志的人。上帝的公义毋是互咱去安尼行的，
上帝毋是互咱做橡皮图章，毋是互咱去甲人算讲背书。哇！我是上帝面前，上帝照着我所讲的言语，照规律检采人的信任值。但是因为安尼，咱更加爱谨慎，上帝爱咱所做所行。别人就知影讲，上帝已经阻挡伊毋通替巴力来讲话，毋通去鼓励遮个摩押人的时阵，伊就讲满厝经的经文互我。若巴力爱我做一项无符合上帝心意的事，大细项事，我拢袂当搬过耶和华上帝的界面。圣经则帮助咱去了解，上帝要爱咱谦卑家己。就算讲咱的身份地位、咱的能力真正有遮尔好势，但是做代志有缘谦卑甲上帝相同行。具体的行为就是保守上帝的命令，迄个尊贵的价值。我有一个梦想，期待有一天，这个国家会照着实践这个独立宣言的真谛。这个真理就是人人生做平等。这个梦想就是乔治亚州红土的山顶面，无论是主人也是奴仆的后生，拢会当坐伫做伙。期待有一天，迄个不义受压迫，迄个咧遮艰苦密西西比州，伫遐也会当成做一个自由正义的所在。期待有一天，伊所生拖这4个囝，伫迄个所徛起的国家，无去互人因为皮肤的色去互人评断。伊有一个梦，伊讲有一天，迄个受种族歧视上界严重阿拉巴马州，会当超越遮个，会当拒绝对因，虽讲因即马咧拒绝联邦的法令，讲爱平等看待。有一天伫遐，黑人甲白人囡仔会当亲像兄弟姊妹手牵手。有一天，迄个梦想就是山国要吞互平，山角甲丘陵要吞互平，弯弯翘翘要行做直直的道路。上帝阳光要显现，见若有迄气的要做伙来看见。这是伊的愿望，这什么人讲的？马丁路德金恩，马丁路德金恩，伫美国，我带将军4当1月19号，阮拢庆祝马丁路德金恩博士的纪念日。伊毋是朴素那定，伊是一个传教者，伊是一个牧师，伊曾经为着黑人的权益，为着黑人伫美国受歧视，安尼咧发出公义的声。伊讲有一天，上帝阳光要显现，互咱做伙看见，迄个见若有血气的，拢会当看见弯弯翘翘的道路变做直，黑人甲白人会当做伙手牵手。这是一个期待，这是一个宣告，这是伊伫遐伫咧独立纪念碑头前，迄天伊的讲道片，迄天伊的演讲。兄弟姊妹，咱有即款的期待无？咱有一个期待，上帝的公义要实现伫即个地面上无？要互台湾成做一个上帝公义实现的所在。恳求上帝帮助咱每一个人来努力。这毋是政治上，上时这也是上帝咧立理咱属伫上帝的土地，伫咱的所徛起的台湾，咱有安尼的期待，有安尼的祈祷，同心来祈祷。向阮的爸，阮感谢你，阮知影，阮伫所徛起的土地，阮的国家台湾，有缘点伫足多社会甲人之间无公义的事的中间。主，阮也看见社会的扰乱，人甲人的关系，因为种种利益的冲突来拍歹。亲像早前耶路撒冷拄着人口汹汹增加，煞来造成好野人剥削、纵向人等等的状况。总是主，你是公义的上帝，你是施恩伫审判的中间也有怜悯的上帝。恳求上帝你眷顾帮助阮，互阮正卑微的喙齿，
检测阮的口才，检测阮所出的声真有限。但是上帝，你有缘眷顾，互阮有发出即个意见，也为着社会公义会当勇敢徛出来。主愿将这个一尽摆列伫主你的面前，同心祈祷，恳求靠主耶稣的名，阿免。感谢牧师透放上帝国的信息。咱即时来吟回应诗547首，求主带我甲你同行，咱请起立吟全首。请坐，这是咱的鸿宴，请书宪的同工出列。请起立吟奉献的诗。续接，咱来读今仔的金句，米迦书第6章第8节，米迦书第6章第8节，咱的祖宝的头前面吼，咱台语来读2摆，台语来读2摆，来，人啊，伊捌指示你啥物是好，
耶和华爱你什么？多多爱你行公义，心存怜悯，谦卑，甲你的上帝三角行。米迦书第6章第8节。人啊，伊捌指示你什么是好，耶和华爱你什么？多多爱你行公义，心存怜悯，谦卑，甲你的上帝三角行。米迦书第6章第8节。接着，咱来欢迎新朋友甲报告。今仔有新来的朋友嘛？好，那我即摆来报告。本会消息，今仔咱举行2月份庆生会，首先郑文兄、嘉贵节、苏学节、叶香节、萧宪节、一月节。邱淑华姐、宝珠姐、美丽姐、春兰姐、郑田兄、纯爱姐、来生兄、世元兄、淑芳姐、淑珍执事、银玲姐、安邦兄、周志玉、以信、香茹、之问等，咱拄则有念到会受请，咱等下请牧师来为大家庆祝。那无念到你若是2月份生日的，咱嘛是等者嘛欢迎你出来来为大家来为恁来庆祝。第二，今仔花语堂礼拜结束后，要召开小会，咱请小会员，礼拜煞花语礼拜煞了后，咱准时出席，咱伫个2楼来召开小会。第三，咱要索取2025年奉献证明，咱请咱的干事来申请，咱到今仔日10指。到今日10指，所以讲你若有需要的，咱请等的时阵礼拜三日干事来申请。第四，咱每礼拜三暗时8点读经祈祷会，欢迎大家踊跃参加。会读圣经、守望教会，彼此代祷，得你蒙福。咱即礼拜三。暗时是由胡春执事来主理。那这礼拜的进度是创世纪第5章。咱请咱兄弟，如果你若拜三暗时，你若是讲有时间，咱邀请你咱拢来踊跃来参加咱教会读经祈祷会。第5月历培训，咱2月初7，就是拜六暗时6点45到7点30，伫个教会1楼上课。咱请有报名的学员，咱会当准时踊跃出席。咱伫个群组内面嘛有，咱老师嘛有甲咱讲，需要你带啥物资料，咱嘛请会记你。第6，2月17，星期2上午9点要举行新春青社礼拜。迄天是联合礼拜，咱邀请兄弟合家做伙来教会礼拜，向上帝献上感恩，并且领受上帝的祝福。请大家以感恩的心孝念上帝恩典。过去一年，感谢上帝时时刻刻的带领甲扶持保守，为去年感恩，为今年备办奉献伫上帝的这段前。教会有准备红包，祝贺前来100位的兄弟，恭贺新时。礼拜结束后，
嘛请大家合家老婆，咱要来拍照吼，全家福的照片做纪念。第七，2月22号，咱要联合礼拜9点。主日礼拜后，咱要召开2026年的定期会员好会，到时请大家踊跃出席。这个时间，咱请咱兄弟会记这个时间。2月22，咱要召开咱定期好会。第八，教会精神会友新春春联。伫个礼拜后1楼招待道，遐来摕送完为止，送完为止。第九，新年度的开始，欢迎兄弟姊妹申请设立奉献地，请大家遵守主的诫命，奉献丰福、福乐、祝福。咱第十，咱1楼的沙发区新人的招待区，咱会记哩，咱兄弟尽量将这个所在来让出来。好，咱即时吼，咱将时间交互牧师来举行咱2月份的庆生会。咱将时间交互牧师，咱请咱拄则有唱着名的兄弟，请出力。2月份的寿星还佫有无？等下花季礼拜还佫有咱2月份寿星啦吼。如果你还没有拿到华语礼拜的时候，也可以来，我们一起为你庆生啦吼。好，咱来拍鼓仔，甲因恭喜。咱同心来祈祷。慈悲听阮的爸上帝，阮感谢你赐福伫2月份，阮的兄弟姊妹伫这个月份的出世，祝你也赐福因，伫因的家庭真做家庭的祝福，也伫因的生日的中间，甲因的亲人朋友做伙三个欢喜，特别也甲教会伫信仰的大家庭，咱做伙三个来欢喜，祝阮献上感谢，也赐福伫每一个寿星，因的心灵有上帝加倍的祝福，上摇花祝福满满伫因的身躯顶，阮献上阮的感谢，祈祷靠主耶稣的名，阿门。
团契消息，同心团契伫个2月7日下主日第2礼拜结束后，伫个1楼举行例会。即礼拜即个月主题是咱的俊宏长老，伊的主题是你选哪一道？哦，也尼希米记第2主日学，伊个2月7日下主日华语礼拜结束后。伫个2楼教育馆召开儿童主日学同工例会，2月15少年月主日儿童主日学暂停一摆。那咱集体相通毋望咱兄弟伫个每一工的灵修当中，为着咱有辛苦病痛、心神软弱的兄弟来为因祈祷。咱来吟每遍诗，399首愿上主大人来，咱请起立。应点你心来，主的听每时刻，把你灵动在，愿主因经变照你因主必还待你，主心心不朽。同心来领受对天来的祝福，愿天父上帝伊的面的光照恁，圣囝耶稣基督是一个救赎的恩典点伫恁，圣神上帝对过去到现在到伫将来永远伫地的祝福甲同在，甲恁三个伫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